哇，树叶真的有那么好吃吗？我也要试试。味道真的不错，好吃。牛皮换吗？妙啊！再来一块！哎呦我的妈！太牛了吧！插牌也能吃？又是骗人的，傻子才是呢！插牌！能吃个锤子哦！脚换吗？有点臭脚气，退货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把皮给我。皮肤过敏，退货吗？退！哎呦我的妈！头换吗？不好吃，退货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宝贝，谈对象吗？怎么有点臭？退货！海底魔力转圈圈，舌头换吗？很多粉丝好奇我最近怎么这么土豪，因为我把旧手机放到郑州换钱了，一台能卖2000多，赶紧下载换钱，跟我找妞妞换肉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哈密瓜、辣椒、烧鸡翅，好了烧。Nice， 喉咙换吗？咽喉炎退货吗？哎呦我的妈！爪子换吗？灰指甲退货吗？退货吗？退货吗？退货！骨头换吗？再来一根，还有吗？哎呦我的妈！猪舌换吗？有口臭，退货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肺换吗？再来一只，还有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脚骨换吗？帮你拍个照吧。这么旧的老人机怎么拍？还不如放到评论区找靓机上，高价卖掉，赚个2000块。现在就带你去找陈亮，再来一只，走。哎呦我的妈！盘点我一个月吃过的黑暗料理，真牛逼。
真牛皮呀、啊，真牛皮！马冬梅，马冬梅，什么梅啊？单身狗，单身狗，最牛皮，最牛皮呀、啊，最牛！奥利给，奥利给呀、啊！Nice， 面具鼓换不换？古埃版机会换吗？哎呦我的妈！